近日，云南省红河州河口县34岁男子刘东升穿着自制飞行服试飞的场景，吸引了不少人的目光。视频发到网络上后，很多网友惊呼：“这是中国版的钢铁侠。”从小就喜欢看科幻类的电影还有动画片，后来长大读了大学以后，我就看了《钢铁侠》这部电影，我就想做一个属于我们中国人自己的钢铁侠，就是可以穿戴式的个人飞行器。2年多前，具有多年机械制造经验的刘东升看到一位国外爱好者穿着自制飞行服在海面上自由飞翔的场景，重新激起了他着手制作飞行服的梦想。这种飞行服的飞行原理就是采用了小型的涡喷发动机，就把航空煤油燃烧以后做功，高速排气产生反作用力，把我推到身上的天空。为了制作成功，刘东升研究了大量资料，琢磨半年后，他确认自己有能力做，于是组建团队展开制作。不过进入实操阶段，他们还是遇到了很多困难。最大的困难就是发动机的一个测试，还有飞控系统的一个打造，因为我不是学这方面的，所以我就请教我的很多朋友，然后委托他们对我进行一个远程的一个协助，就是来设计这飞行控制器。然后发动机控制的话，是让我德国的朋友也是请教厂家那边，然后由厂家给我一些技术支持。刘东升喜欢机械制造，其制作的格斗机器人此前曾多次参加全国性大赛并获奖，但涉足飞行器制造领域对他来说还是第一次。到目前为止，他一直很小心地展开测试。这个飞行服理论上的飞行距离的话，预计是在5到10公里左右，飞行高度可以达到1-2百米，但是说为了安全的话，我们可能会只会在1米到2米之间的高度来进行一个测试。刘东升说，这套飞行服已经花去了70多万元，目前飞行服稳定性不错，每次可飞行3到5分钟。安全性方面，以后还会加上安全气囊及其他辅助设备。目前刘东升团队已申请国家发明技术专利，并寻求投资对其展开升级改造。我们飞行服做好以后，我们会把它的安全性、续航性来进行一个完善，争取早日把它推向市场，让每个人都可以体验飞行的这种乐趣。